嫂子怀孕里撒泼说对猫毛过敏要扔掉我的猫，趁我出差将陪伴我8年的小猫扔进下水道。我匆忙回家，只在臭味熏天的下水道找到小猫的尸体，它的头都被砸碎了，明显是打死之后又扔掉的。我歇斯底里地冲着嫂子大喊，怀着孕都不知道给孩子积福，你不怕报应吗？妈妈重重地扇了我一巴掌，我哥怒气冲冲地将我赶出家门。门外下着雨，我的行李被扔了一地，我狼狈地摔在家门口，无人问津。我看着手机短信的提示音，项目200万的奖金已经到账。既然家里容不下我，那我也没必要再委曲求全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结婚3年的嫂子终于怀孕了，在家里瞬间高贵的像太后，理所当然地指使着全家。这还不够，她还3番5次地说我养的3花猫打扰她休息，说家里弄得到处是猫毛，影响她健康。我的猫明明养在阁楼，和我一个房间，因为知道嫂子不喜欢小猫，所以我都不让小猫下阁楼。而且小猫很乖，夜晚也很安静，丝毫不会打扰人休息，这就是她不喜欢小猫找的借口。我妈再次给我打电话说这个事的时候，我嗤之以鼻，觉得她这个行为很幼稚，但是我感觉到妈妈为难的心情，我决定妥协。妈，这就是她借着怀孕耍威风的借口。猫都养了8年了，她一直都乖巧听话，而且也不会影响孕妇的健康。不过我也不想你为难，这次我出差回来就带着小猫搬出去住。妈妈敏感地追问，搬出去住，那租房要花多少钱？你怎么这么不知道省钱啊？你哥哥还没买房子呢，你有那个租房的钱，不如给你哥买房。我继续解释，妈，公司有住房补助，花不了多少钱。先这样，我现在要工作了，等我回去就带喵喵搬出去。妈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趁着工作间隙在网上找到了合适的公寓，也提前在网上购买了很多生活用品，有我的，有喵喵的。我畅想着以后和喵喵的幸福生活，再也不用拘着它在阁楼生活了。我可以在家里的任何角落陪它玩耍。只是没想到，等我兴冲冲回家找喵喵时，阁楼却并没有它的影子。我心里生出一阵不祥，转身就看见妈妈躲闪的眼神。我的喵喵呢？我妈闪烁其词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。这时，坐在沙发上看电视的嫂子慢腾腾地起身，拖着还没显怀的肚子，得意地开口：“太吵了，我给丢了。”我脑子嗡的一声，几乎站不稳，我几乎情绪失控。喵喵给你扔哪里了？嫂子站着不说话。我为难地说：“在南巷的那个下水道里，现在可能已经跑了吧？你别去找了。”我看都没看我妈一眼，朝着南巷跑去。我手脚慌乱地打开那个废弃的井盖，入目的居然是我小猫的尸体。这些人真是丧尽天良，不仅把它扔了，还这么残忍地将它杀害。我趴在地上，小心翼翼地把喵喵捞上来，它的身体早已僵硬，整个身体都是污水的味道，脏乱不堪。我的喵喵平时可是最爱干净的了，它的脑袋都稀烂了，看着像是被重物直接砸的，这得多疼啊！我的喵喵是这么的娇气，如今居然这么痛苦的死去。我抱着我的喵喵，早已泣不成声，心疼得几乎要昏厥。他们为什么要那么残忍？我脱下身上的外套，将喵喵包裹在里面，然后抱着它往家去。嫂子看着我将喵喵带回来，立马不高兴了，声音尖刺：“许若，你居然把这只死猫这么抱回来，你知不知道它身上有细菌啊？伤害了我的孩子怎么办？”
我猩红着眼，愤恨地看着他：“你怎么那么残忍？你还怀着孕呢，不知道给孩子积德，也不怕报应。”嫂子脸色一变，就朝我撒泼：“你居然敢诅咒我！不过就是只畜生，每个月还要花钱，养他干什么？有这钱，不如以后给你侄子花。你居然是因为这个就杀了我的猫，你简直变态！你还是人吗？”刚说完，我妈就冲上来，狠狠扇了我一巴掌。她愤怒地骂我：“你朝你嫂子说什么呢？不过就是个畜生。你嫂子肚子里的可是许家的根，你的侄子，快给你嫂子道歉！还有每个月多给你嫂子1000块营养费，就算你给你侄子了。”妈妈说完，嫂子得意地看着我，我捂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我妈。她狰狞的表情让我突然觉得好陌生。在这个家里，只有我是真的心疼她。爸爸只会说好话，多懒。哥哥和爸爸一样，话说得漂亮，家务一样不伸手。嫂子更是天天等着别人伺候的人，尤其是现在怀孕了，更是对我妈颐指气使，一刻也不让我妈闲着。我妈活生生累出颈椎病，疼得脸色发白，也要被嫂子指使。是我忙着带她去医院检查做治疗，而这一家子人呢，只会装看不见。我含泪质问她：“妈，她只是因为我每个月给猫花钱，就把猫弄死了，你还要我跟她道歉？我花的是我自己挣的钱，你讲不讲道理？”嫂子得意地看着我，眼里尽是不屑：“弄死一只猫怎么了？那花的都是我儿子以后的钱。妈说了，等我生了孩子之后，你的工资除了留1000块给你做生活费，剩下的都要给我，作为我儿子的生活费。这可是许家的长孙，可不能让他受委屈。”我对于这一番话气得浑身颤抖，抓起身边一个花瓶就朝墙壁上摔去。砰的一声，杯子在墙上砸开了花。这时哥哥刚好回来，嫂子看到救星一般躲到哥哥身后，她哭喊着撒泼：“许强，你看你妹妹要杀了我和你儿子！”我哥哥气愤的一把将我推倒在地：“你是不是疯了？为了个畜生值得吗？”我妈也上来拽着我的衣领，又狠狠甩了我几个巴掌，双颊顿时火辣辣的疼，但是再疼也没有我的心疼。在这个时候，我突然觉得这已经不是我的家了。果然有句话说得对，当你的兄弟结婚以后，那就不是你的家了。我妈歇斯底里地骂我：“你这个臭丫头，是不是要害死我许家的长孙？你还是不是人？”我哥也一把拉过我，朝门口拖去：“滚出去！你以后也不要回来，要发疯滚出去发疯！”我看着这一家子像看仇人一般看着我，个个凶神恶煞，仿佛我是一个罪大恶极的恶人。可明明作恶的是他们，跟我无关。为什么最后受伤的是我？可能是我的懦弱给了他们伤害我的能力吧。以后我再也不心软懦弱了。我挣扎着站起身，决然地看着他们：“好，我今天就离开，以后也不会再踏入这个家门。”爸爸这时从卧室出来，眼皮都没抬，说出这句话就不要后悔。现在道歉我还能把你留下来？我冷冷开口：“家不是我的家，爸妈不是我的爸妈，我没有留在这里的必要了。”嫂子委屈地哭喊：“爸妈，你们看他简直疯了，为了个畜生要杀你们的孙子。这个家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”我妈一边哭一边把我往门口推：“你现在这么疯，留在这里只会家宅不宁。你嫂子都怀孕了，你不让着她，我也帮不了你。你走吧，真是造孽，生了你这个不省心的。”我哥也从阁楼将我的衣物都给扔出来：“赶紧滚！”砰的一声，大门被摔上。我站在门外，看着怀里惨死的喵喵和扔满地的衣物，我的心抽抽的痛。我不懂为何女儿即使做得再好，也要被这么对待，而儿子无论怎么样都是宝，就连儿媳
也比女儿重要。他们将我关在门外，嫂子在屋里又耍脾气又哭闹。妈妈哭着说：“小春，你放心，为了你和孙子，我这次不会饶了他的。你别生气，小心孩子。晚上想吃什么，我给你做。”可是妈就这么把他赶走了。那他每个月交给家里的3000块钱生活费是不是没有了？还有以后的工资，你放心，先给他个下马威，让他吃吃苦头，以后保准他更听话。我在门口听着他们的对话，只觉得心寒得彻底。我低头收拾被扔出来的衣物，这时手机的短信提示音响了，我看了一下，是上个项目奖金到账了，200万。本来想给他们惊喜，给家里换个大房子的，现在我觉得没必要了。大房子，我一个人住不香吗？3个月前，我刚刚升职，和总经理负责一个很难啃的项目。总经理说，这个项目如果拿下来，奖金可以买1套房。我干劲十足，连日的加班熬夜，给甲方爸爸赔笑脸，满足对方各种奇葩要求。那段时间，我的头发大把的掉，连总经理都劝我放弃。这个甲方太难搞，就算没合作成，公司也不会怪我的。但是我没有放弃，最终在我的毅力下，奋斗了2个月，终于把合同签了。在这中间，我2次喝到胃出血，被送进医院。我想的是，拿到这个钱，可以给家里首付1套大点的学区房，给家里减少一点压力，让爸妈对哥哥少点操心。可是今天的事情让我明白了，这已经不是我的家了，是哥哥和嫂子的家。他们可以随意处置我的东西，随时把我赶出家门。我要拥有一个没人能把我赶出门的家。我收拾好行李，怀里抱着喵喵。夏天的天气说变就变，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。我自然地望着家门，可是10分钟过去了，里面欢声笑语，没有一个人出门看看我如今怎么样了。我自嘲地笑了，我到底还在期待着什么呀？我找了一家宠物医院，把喵喵清洗干净，然后办了殡葬业务。既然走了，我想让喵喵干干净净地去喵星，下辈子再来找我，我一定好好护着你。记得我和喵喵的相识是一个夏天，那时候我考上了理想的大学，但是我妈妈不给我上大学，说我是女儿，上学没用，让我出门打工挣钱给哥哥以后娶妻用。我没同意，但是家里没有一个支持我，都觉得我应该体谅父母的不容易，出去打工给家里减轻压力。可是为什么哥哥明明连3本都没有考到，但是爸妈愿意花10万给他弄个3本大学念，而我考上了理想的211，还有奖学金拿？为什么爸妈连生活费都不愿意给我出？我说我可以自己打工赚生活费，不用他们出，他们还是不同意。我当时气急了，那段时间妈妈不停在我面前卖惨哭诉，求我不要念书。我被逼得不能呼吸，我跑到河边，想着如果死了，是不是他们才能后悔，才能理解我？我当时真的特别想死。就在我要跳下去的时候，喵喵出现了。他那时刚出生，小小的瘦瘦的，朝我喵喵叫，好像在告诉我不要跳，不要跳。水灵灵的眼睛里都是天真，我当时心就软了。他慢慢走过来，舔我的腿，用身子蹭我。因为喵喵，我放弃了轻生；因为喵喵，我决定好好生活。我偷偷带着行李和喵喵来到上大学的城市打工。1个暑假，我赚到了1学期的生活费，也把喵喵养得很好。他陪我度过了生命的黑暗时刻，是他给了我光，给了我生活下去的勇气。可是如今我却没能护着了他，我真是不可原谅。我本来就在网上找好了房子，很多生活用品也提前买好了，所以我只用了2天就把房子收拾好了。
这个房子的户型很好，采光也好，如果房东愿意卖就好了。我询问了房东，房东确实也有这个意向。我们谈了2天，将价格谈好，就签约过户了。拿到房本的那一刻，上面是我的名字，那颗漂浮的心也突然踏实了。自从自己住以后，我发现生活都有趣多了。只是我的喵喵不在了，如果喵喵还在的话，它该多喜欢这个阳台。看着提前买好的猫咪爬架，心里一阵密密麻麻的疼。就这么过了半个月，我妈给我来了电话，听着声音小心翼翼的：“若若，你这几天过得怎么样啊？你别怪爸妈，我们也是没办法。你也知道你嫂子那个性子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她现在怀着孩子，脾气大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们心里是有你的，我一直知道你是妈妈的好女儿，最是孝顺了，妈心里也疼你。等他们买了房子搬出去就好了，你能回来，我也能享几天清福。呵呵。”嘴上说着心里有我，知道我是好女儿，但是在和嫂子发生争执的时候，妈妈那恶狠狠的几巴掌已经彻底将我打醒了。他们只是想用好话哄我继续为他们付出罢了。我冷笑：“妈，你说这个话你不心虚吗？嘴上说喜欢我疼我，可实际上最先舍弃的还是我。我记得那天你们把我赶出门，下了那么大的雨，你们没有一人出门看看我，你就是这么疼我的吗？”妈妈讪讪的，有些心虚，我能感觉到她紧张的情绪。我直接开口：“就这样吧，你们好好过，也不用对我说关心我那些虚伪的话。”说完我就挂了电话，不想再听妈妈继续道德绑架我的话。没想到我妈的电话刚挂没多久，嫂子忽然给我打了电话，我狐疑的接起，那边就开始愤怒的质问我：“你这个月怎么还不给妈打生活费？你知不知道现在家里多困难？你哥哥那点工资还要存着买房，爸爸那点退休金也不够用，妈没工作，你不给生活费是要饿死全家吗？”我的心又沉入谷底。原来我妈给我打电话是为了要生活费，不是真的关心我，只是我没给她开口的机会，所以嫂子就打电话来兴师问罪了。我冷喝一声：“你能要点脸吗？我现在都不住家里，为什么要交生活费？你现在吃着爸的退休工资，又来讹小姑子，你的脸呢？”嫂子气疯了，撒泼的开始骂我：“你这个贱人，你敢骂我？你还想不想回家的？你这个贱人！”我立即挂了电话，不想听他的脏话污染耳朵。他没以为我能直接对他，因为以前他打电话要钱，我都是二话不说就给的。今天说要买个裙子，给500；明天要吃车厘子，我又给300。如今这样一点脸不给的，还是头一次。自从他们残忍地杀了喵喵之后，还那样把我赶出家门，我就已经明白之前做的有多错。对他们太好，才会瞪鼻子上脸，得寸进尺。我直接拉黑了家里人所有的联系方式，终于清静了几天。没想到几天后，我妈找到了我公司，在我公司楼下堵我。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感觉她疲惫也老了好多，精神状态也不好，佝偻着身子，抱着一个保温盒，满眼期望地看着我。我看见她这个样子，突然鼻尖泛酸，我忍着要哭的冲动，过去淡淡开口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我妈小心翼翼、讨好般的开口：“你都把家里的电话都拉黑了，我不来看你，你是不是真的不认我这个妈妈了？”我强忍着鼻头的酸涩，倔强地抬头，不让眼泪掉出来：“是你们把我赶出来的，现在来怪我。”我妈叹了口气，面色为难：“不把你赶出来，那样的情况下，你不得天天和你嫂子吵架闹矛盾，家里本来就鸡飞狗跳的，这下又要让邻居看笑话。你如今出来住，也清静，
等以后她把孩子生下来就好了。现在她趁着怀孕耍脾气，我们也没办法。我妈将我拉到一边的休息区，打开保温盒，是我最喜欢喝的枸杞鸡汤，闻着味道就特别的有食欲。我以为我妈是找我示好，想跟我修复关系的，没想到她接下来的话让我的心跌入谷底。她似是抱怨，似是埋怨的开口：“你嫂子现在怀孕，天天不是要吃排骨，就是海鲜，吃的水果也是榴莲、车厘子。你知道的，你爸就那一点退休工资，不到半个月就给吃光了。我们现在家里也是鸡飞狗跳的。”他叹了口气，满脸带着愁苦和无奈。你哥哥的工资也不多，还要存起来买房子，家里的开支真是……你爸上次感冒了，都没舍得去医院。你能不能照常每月给家里3000块钱啊？就像你当初住家里一样。原来不是心疼我，是来找我要钱了。瞬间觉得面前的鸡汤不香了。我讥讽地看着我妈，那是我以前住家里给家里交的伙食费，现在我又不住家里，为什么还要交？这得有个说法吧？我妈瞬间沉了脸色。你这孩子，你是个女孩子，要那么多钱在身上干什么？够吃就好了。你要学会帮衬你哥哥。这就是我的妈妈，一心就是用自己的愁苦绑架我去帮哥哥。以前每次他对我诉苦，说自己为难的样子，我都是出钱出力为这个家，最后却只当我是个工具人。哥哥挣钱就要存起来，我挣钱就要帮衬他，帮他养媳妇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我不同意。我妈愤恨地看着我，还对着我的背捶打了几下，愤怒地朝我：“你嫂子怀的是许家的长孙，就是要好好养着，你尽快打钱给我，不然饿着我孙子，我跟你没完。”我把保温盒还给他，沉下脸，冷冷开口：“以后我挣的钱不会再贴补他们夫妻一分，你就死了这份心吧。还有以后不要再来找我，既然没有母女的情分，就不要装模作样了，我觉得恶心。”说完这句话，我也不理我妈在那咆哮哭喊，径直离开。接下来的时间没有家里琐事的烦恼，我在工作上表现得更加出色，工资也是蹭蹭的涨。我正享受这份快乐时，接到了哥哥用陌生号码打来的电话：“你这个死丫头，把我们的电话都拉黑了，是不打算管爸妈了是吗？”我懒得听那边的废话，不悦地开口：“如果你要说这些没营养的话，我就挂了。”那边才着急开口：“妈得了肿瘤，都是被你气的，你看着办吧。”我脑袋嗡的一声，一时间浑身发颤的可怕。我还没来得及细问，电话那边就传来嘟嘟声。挂了电话，我虽然放狠话跟他们断绝关系，心里也发誓不再理会他们，但是听到我妈得了肿瘤，我还是慌了神。也许这种血缘的羁绊真的没有那么容易斩断吧。我请了假，着急地跑回了家。我妈看我回来，热情地迎接我，丝毫不见病容。我疑惑地看着妈妈，妈妈却亲热地把我拉到餐桌上坐下。上次给你炖的鸡汤你也没喝，这次妈妈又给你炖了一锅，一会多喝2碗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连番的示好，恐怕是宴无好宴。我看着屋里的每个人，眼里都带着莫名的情绪，一时分辨不出什么意思。我静静地看着我妈忙前忙后，她先盛了一碗鸡汤端给我，但是嫂子立马瞪了她一眼。我妈手里的鸡汤又从我面前端给了嫂子，然后才盛了第2碗给我。我看着他们面色各异的神色，一点食欲都没有。嫂子看我没动，朝我撇了撇嘴，白眼都要翻上天。她嘟囔着：“都给你盛好了也不喝，摆着一副臭架子，等着谁喂他吗？”我依然没动筷子，直接开口：“不是说妈得了肿瘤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看妈状态也蛮好的。我爸说肿瘤是良性的，
不严重，做个手术就好了。我点点头，这是找我要钱了吧？不过到底是我妈，虽然她偏心，但是我也不可能真的不管她。手术费是多少，我也出一点。嫂子一听这话，当场摔了筷子，就对着我咆哮：“你什么意思？出一点？你只打算出一点？”她挺着肚子，指着我的鼻子，开口就是不讲理的撒泼。这钱你必须都出了，你哥哥的钱要存着买房，而且我也快要生产了，都需要用钱，我们可没钱给妈出手术费。我哥翘着腿也附和：“小春说的对，我可没钱给妈出手术费，我这些年养家糊口的，可没有闲钱。你一直单身一人，没什么花销，就你全出了，还有后续的营养费什么的，你都包了，不能让妈白养个闺女吧？”我看向妈妈，我妈的脸色也不好，大概是没想到一手养大的儿子面对他的手术费是这副嘴脸吧。我只觉得无比讽刺。我似笑非笑地看着我哥和我嫂子，你们真是有脸说呀，这些年你们吃着爸妈喝着爸妈的，妈一分钱都没问你们要过，现在妈需要钱动手术，你们一个个都躲着了。我哥脸色涨红，朝我无赖地喊：“反正妈养了你，你就得出这个手术费，我是没钱。”妈妈坐在桌角垂泪，苍老的面容，疲惫难过的神态，都让我无法做到真正的狠心。我最终软下心肠，到底需要多少手术费？我尽力。我妈拉着我的手，可怜地抹着眼泪，小心翼翼地开口：“我就知道女儿最好，不会不管妈妈，我的后半辈子就靠你了，若若。”我握着她瘦骨嶙峋的手，轻轻给她力量。妈这一辈子从嫁过来就伺候一家子老小，一辈子忙碌，从没有停下来过。现在一把年纪，还要继续操持一家子，继续被我哥嫂使唤，我也心疼她。只是没想到，有些人注定是要让我失望的。我正怜惜着我妈的苦痛，我妈却在打着我的主意：“你这些年应该存了不少钱，负担妈妈的手术费不成问题的。”我诧异地看着我妈，她这话的意思就是要我全部负担，还有她怎么对我的钱这么了解？我妈停止哽咽，轻声开口：“这些年你吃住都在家里，我看你平时也不买贵重的用品，除了每个月交给家里3000块，给家里买点东西都没什么大的花销，你应该也能存30万左右吧？”我像被从头泼了一盆冷水，从头凉到脚。我妈把我的钱算计得明明白白。几个月前我没升职之前的工作，确实存了有小30万，后面升职的事情还没说就闹翻了，所以后面涨薪的事情他们也不知道。我冷冷开口：“所以这钱都要我出，我哥不用出是吗？”面对我的反问，我妈理所当然地开口：“你哥要养孩子，以后还要买房子，哪有闲钱？自然你有钱你出。”我松开妈妈的手，径直站了起来。这个家我真的快要窒息了。面对一群只知道吸血的家人，我1分钟都不想多待。公司还有事，我先走了，你们慢慢吃。我提上包就要走人，我嫂子立刻冲过来拦住我：“你这么着急走干嘛？妈的事情还没说明白，你不能走，是不是不想出钱？”我眯眼看他，我只出我该出的那一部分，其他的该谁出谁出。嫂子冷笑一声：“你什么意思？你意思要你哥出钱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。”我哥也过来拦住我：“你这个死丫头，听到要出钱就走，你今天不说明白就不许走。妈的手术钱必须你全部掏。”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再不让开我就报警，说你非法拘禁我。哥哥和嫂子慌了一下，我紧接着淡定开口：“你再这样限制我人身自由，涉嫌非法拘禁，我可以追究你的刑事责任。”还不待我哥说什么，我妈就扑过来打我：“你这个丧良心的，
你居然要报警抓你哥哥，你这个不孝女！我生病了，有钱也不给我做手术，你是要看着我死吗？我妈声泪俱下，仿佛我真是一个不孝女。我怎么生了你这个不孝女？我是造了什么孽，生了你来惩罚我？竟然要看着你妈死啊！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我用力摆脱我妈的桎梏，愤怒地质问她：妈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不出全部的钱就是不孝，那哥呢？1分钱不出是什么？你为什么这么偏心？就因为他是儿子，我是女儿。那既然你这么看不起女儿，那你为什么有事都找女儿，不找儿子？我妈面色难看，却依然不依不饶。我不管，反正你就要出钱。你哥哥是许家的天，当然不能苦了他，还要指望他撑起许家的门楣。你是女儿，你有什么用？我实在无法理解妈妈的思想，但是我也做不到真的不管她。我淡淡开口：妈，你的手术费我会给你出1半。你说的那些歪理在我这里不管用，权利和义务都是平等的。哥哥嫂嫂平日吃家里住家里的，从来不给家里交1分钱，而我每月给家里交3000。我自认我做的没什么错了，所以你也不要道德绑架我。该我出的我出，不该我出的我1分都不出。我妈面色惨白地看着，指责我：你现在就跟我算账了，什么都算得那么清楚，你就是个白眼狼。我生了一个白眼狼，不孝女。我也疲惫的不想再和她争辩下去，拿起我的包出门。如果你觉得我是白眼狼，那我就是白眼狼好了。我已经不在意你怎么看我了。关上门的那一刻，我还听到里面的争吵，是哥哥和嫂子。嫂子，妈，我和许强还要存钱买房子，以后孩子出生还要钱，真的没有钱给你做手术。以前你们哄我结婚的时候说给我买房，现在孩子都要生了，还是没有房。我已经受够了你们这一家骗子。哥妈，你手术费自己想办法吧，我反正没钱。你再找许若哭诉哭诉，他反正不能看着你死吧。嫂子，反正我们没钱，要让我掏钱我就离婚。然后我就听到我妈悲愤的哭声。最终我妈做手术，我哥也没有掏钱，还是妈找舅舅借了钱。我也没有心软，只出了1半手术费。妈做手术的时候，我爸给我打电话：我最近风湿又犯了，腿疼，你来照顾你妈吧。我哥呢？他不出1分钱，照顾也不想照顾妈了吗？你哥出差了，不在本市，你不要记恨你妈，她那会生病了，心情不好，你来看看吧。我真的替我妈感到悲哀，她一生病住院，嫂子怀孕说自己不能劳累，哥哥说要出差，就连枕边人也装病躲懒，最后只有我这个女儿去照顾她。我打完最后一个工作电话，手里提着打包好的营养餐走向病房，还没开门就听见我妈得意的声音传了出来：我这个儿子可孝顺了，你看出差了也还打电话关心我，就要生儿子，儿子才是父母以后的依靠，女儿都靠不住的，早晚都是别人家的人。旁边的阿姨反驳他：我看你说的也不对，你是太偏心了，我看你女儿也不错，这几天都是她在照顾你，给你跑上跑下，你看给你订的营养餐多仔细。我要是有这样一个女儿，10个儿子都不换。我妈啧的一声，那表情满是不屑，那都是她装的。我这个女儿自私得很，明明有钱也不给我出医药费。你说她一个女孩子抱着这么多钱不交给家里，不帮衬哥哥，是不是白眼狼？我都白生了，一点都没有我儿子好。旁边那位阿姨不认同地翻了个白眼。我浑身血液冰凉，心里密密麻麻的刺痛，真的不知道到底什么是孝顺了。我这个女儿出钱出力照顾她是装的，儿子不痛不痒打个电话就是关心。我冷着脸推门而入，
把手里的餐盒放桌子上。我妈尴尬地看着我，脸色一会红一会白。我讽刺地开口：“你生病住院，我爸装风湿犯了腿疼。你说的孝顺的儿子说要出差，你讨好的儿媳妇也不愿意来照顾你，只有我这个女儿来照顾你。我不孝，我给你出医药费，你儿子呢？不仅不出钱，连个人影都不露，就是孝顺。妈，你告诉我，什么是孝？口头孝子，香火孝子。你说的对，我这个女儿就是不好，以后让你儿子来照顾你吧。”我妈又露出那副可怜的愁苦样，委屈巴巴，如说：“我就是随口说两句，你怎么能说不照顾我就不照顾我呢？我看你就是故意不想照顾我。我刚说的话正好当成你的借口了吧？你怎么这么不孝？我真是白养你了。”我走出病房，最后留下一句：“对，你就是白生养我了，满意了。”然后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彻底对这个家失望了，我直接回了家，不再管他。期间，我哥给我打了很多次电话，我都没有再理他。最后，我哥没办法给我妈请了护工，我妈觉得护工是花钱请的，就阴阳怪气，半夜折腾人，不给护工休息。最后，护工坚持了3天就不干了，我哥也不再管着我妈，我妈只能出院，但是她不敢回家。因为回家的话，他还要拖着病体照顾我嫂子，所以他又去公司堵我。他穿着病号服，在公司楼下哭哭啼啼，引得人议论纷纷。他一看到我，就拉着我诉苦：“若若，你不能不管妈妈呀，我命苦啊，你带妈去你那住几天吧。”我看着来往议论的人群，还有我妈那虚弱的样子，拒绝的话哽在喉咙，怎么也说不出来。我将我妈带回了家，我妈一到我家就阴阳怪气地开口：“你一个人住这么好，这得花多少钱啊？你要省着点花。”我轻笑，虽然花费多点，但是至少不会被人赶出去吧。我妈脸色讪讪的，我把我妈安顿好，就准备出门。我去上班了，你在家里，我会给你叫外卖的。我妈立马就不干了：“你上班怎么照顾我？你请假在家照顾我。”我冷冷地看着他：“我不上班怎么生活？你给我钱吗？你要不就老实在家待着，不然就回家拖着病体给你儿媳妇当牛做马。”我妈立马噤声，不敢再说话，可是也没有停止作妖。我给她点外卖，她说外卖不合她口味，然后不停地给我打电话。我不想理他无理的要求，直接不接他的电话。他最近的所作所为实在太伤我的心了，多余的关心，我说真的做不到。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我去饭店打包了晚饭带回去，一进门就看见我妈面色阴沉地坐在沙发上，茶几上放着我的房产证。看到我进门，我妈直接将房产证甩我脸上，歇斯底里的朝我发火：“你买房为什么不和家里说？你哥哥都没有买房，你自己买房。你有钱为什么不帮你哥哥买房啊？你怎么这么自私，只顾自己，不知道帮衬哥哥，真是个白眼狼。”我平静地看着他，我自己挣钱，买我自己的房子有什么错？我妈上来就撕扯我，举着巴掌就要来打我。我一把抓住他的胳膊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：“你别想再打我！”我妈撒泼地哭喊：“你没良心！我和你爸省吃俭用，到现在没给你哥哥买房，害他一直被你嫂子嘲笑，天天压着。你说你怎么那么没良心？有钱不给你哥用，自己偷偷买房。你看谁家女儿买房，以后都是别人家的。”他指着我，继续义正言辞地指责我：“我怎么生了你这个不孝的畜生？你看你哥哥天天那么辛苦，你嫂子天天因为房子和你哥吵架，你快点把这个房子过户给你哥和嫂子，我就原谅你，不然你别想好过。”我冷笑着看着他：“你们自己吃苦给哥哥攒钱买房是你们的事，
不要拖我下水。天底下还没有妹妹给哥哥买房的道理，我自己攒钱买房，还说我自私。我在大雨夜被你们赶出家门，流落街头，你们可想过我怎么过？我的心情，你就只顾儿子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可能把房子给哥哥，我的钱也不会给他。既然你在我家住得这么不开心，就不要住了，我送你回家。我妈还在不停地咒骂我。当我刚打开门，我哥和嫂子就冲了进来。我哥上来就抢了我的房产证，我嫂子脸色阴沉，上来就抬手打了我2巴掌。我回手就是1巴掌，冷声开口：“你是不是有病？干嘛打我？”我嫂子不依不饶：“打的就是你这个白眼狼，自己买房，你赶紧把房子过户给我。”我哥上来就又是打了我1巴掌，嘴里愤恨开口：“赔钱货，敢打你嫂子！”我双眼猩红地看着他们，直接打电话报了警。你们私闯民宅，等着进去吧。房子是我买的，跟你们没关系。想打我房子的主意，不可能！嫂子看我真的报了警，立马朝我妈撒泼：“妈，你如果不让许若把房子过户给我，我就打算跟你儿子离婚。”我妈看我来真的，立马软了态度，开始对着我哭惨：“若若，你快点答应！你难道想看你哥哥和你嫂子离婚吗？孩子都那么大了，妈求求你了，你就答应吧！”我冷眼看着他们表演：“随你，你们离婚不关我的事。”嫂子顺势就躺在地上撒泼，捶着肚子：“你们许家就欺负我，我要把孩子打了，我要和你离婚。没有房子，我就不活了。”我哥做事就要来打我，正好警察推门而入，我立马说明情况，警察就要求他们尽快离开。可是我嫂子和妈坐在地上撒泼打滚，我嫂子又是孕妇，警察一时也不知道拿我嫂子怎么办。我的肚子好疼啊！我低头就看我嫂子不像是装的，捂着肚子，脸色煞白的痛哭。再一看，那裙底慢慢流出了血迹。嫂子早产，被急忙送进医院。孩子出生后，大家都傻眼了，那孩子是个混血，明显不是我哥的孩子。我妈疯了，也不管我嫂子刚生产完的身体，上去抓住她的头发，几个大耳光扇上去：“你这个贱人，居然偷人，敢对不起我儿子，你怎么不去死？”嫂子刚生产完，身体虚弱，被我妈扇了好几个巴掌。她震惊地看着孩子，最后也破罐子破摔：“我就是给你儿子戴绿帽子了，怎么样？是你儿子没事，到现在还买不起房，有什么脸要儿子？”我哥气得上前就和嫂子厮打在一起，护士上前拉都拉不住。没一会，保安进来才把我哥拉开。可是嫂子肚子上的伤口已经崩开，脸上也都是血，人也昏死过去。嫂子醒了之后直接报警，我哥被关了3个月，出来后不知用了什么办法又找到了嫂子，两人爆发了激烈的争吵，然后又双双从楼梯上摔下来。等到被发现的时候，已经双双殒命。我妈天天痛哭流涕，咒骂是嫂子害了她儿子，跟个疯子一样。这么过了半年，她像突然想通了一样，开始想起我这个女儿了，对我示好，给我煲汤。可是我再也不是曾经的许若了，不会因为一句话、一碗汤就陷进虚假的爱中。一次偶然的下班途中，在小区的花坛里发现了一只小猫，瘦瘦小小，眼睛晶亮，对着我喵喵叫。我眼眶红了，是我的喵喵回来找我了吗？我把它抱在怀里，它用头蹭蹭我的手臂。喵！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